接拉山海拔4880，其实有4900多。这里还有一个人给我。对对对，就是那样。报废汽车，这是大众的，途观。骑不动了吗？我操！哎呀，大家好，今天是新藏线的第12天，我是卡卡骑行。我现在的位置是桑桑镇的梅朵村。昨天晚上在一个梅朵村的党群服务中心，然后这儿有一个红色驿站，我们在这里搭了帐篷。我们东西已经收拾好，已就位。这个爱心驿站，再带你们进去看一下。2张床位加一个床垫，这里面有厕所跟水，但是都没水。哎，这是谁干的？这个吗？哦，这是我的，就是你快过去。我操！这个是我昨晚的床铺。出发！又是新一天的征程。今天是新藏线的12天，我们要去的是80公里外的切热乡。今天的路可能会难走一些，没事，我们就像蜗牛一样，慢慢的爬，慢慢的看。你个牛犊子！你看车，你不让这边走啊！哎，这路面，老哥说全是藏文，写的是祝你一路平安。这藏文写的多有艺术性。放空的心。我真的得享受这个，享受这个美景，是吧？山海拔4880，其实有4900多，下着雪，我上来了。报废汽车，这是大众的途观，老途观，就从那儿，你看这路上掉的东西，咵一路飞过来。你看这不是轱辘月，那掉的东西。是不是车坏了停到这儿了？然后人出事了，没来。没有，气囊都打开了。哦，气囊都打开了。发动机呢？发动机还在呢。现在差不多了。你看，我操，抖不抖？但是只有15码，骑不动啊！风太大了，还下着雪。这边这个村子都没人，我半天一个人都没有。我的妈呀！这人都去哪儿了？门都塌了。狼这都是武器，然后是狼多不多的？特别多，这几年就是发展特别好，因为它没有的。现在我们这边虽然狼多，但是伤人的例子没有。他还是怕人呢，是吧？比较怕人还是可以的。那就要那些地方虽然有虫草，但是他们那边就是还是那种伤害人的野生动物比较多。我们这边伤害人的几乎没有，几乎没有啊。没有狼，就差不多是我们这边的最大的那个捕食者。哦，哇，它有牛吃了，它就不吃人了。它牦牛都吃不过来，吃啥人呀？对不对？它现在是国家保护动物，它就没天敌的，人也不能碰。特别快。我操，那吃牦牛就啥？国家给补偿了。对，那国家都2500哈。我操！不过你们卖不卖这牦牛？卖也卖。对，不卖牦牛我们靠什么养活呀？对啊，你卖一头牦牛多少钱？大的1万多，然后就按年龄嘛。对吗？1岁、2岁的应该是2、3千多，然后就是上1岁应该是价格1000块左右啊，然后成年了就是价格差不多1万多，然后就掉不了，然后变老了那应该是价值更低。
你别说20公里，就2公里我都不想进去。我操，骑了一天人累的跟啥一样。20公里，来回40公里，对，那一天都干完了吗？这嗯，跑个那，不用查了，算了。有那么远吗？没有吧。那一片给翻了吧。季风骑自行车啥感觉？今天晚上10级大风预警，我操！来看面上，我们睡觉的地方，1个、2个、3个。好了，这地方这是碳吗？牛粪，干牛粪。干牛粪。嗯。啊。哎呀。来听一下外面的风声，旁边是啥？这是牛粪。我睡觉的地方。今天是5月29号，新藏线骑行的第13天。我们昨晚的露营地，现代版蜗居。我昨晚在那睡着，那个角落。我是骑行卡卡，新的一天征程即将开始。出发！今天是新藏线骑行的第13天。昨晚因为是10级大风，乡政府预告，紧急找了一个党军中心住着。晚上下了一夜的雨。22到班巴，今天到不了萨嘎，因为要连续翻过2座5000的海拔的垭口，这大半，所以挑战是蛮大的。加上昨天晚上睡那地方灌堂风，冻的也没睡好，所以今天根据状态，只能骑个50到60公里就行了。牛肉面，不过让是挂面，在这个地方吃，你看这量，牛肉已经非常不错了。就是糌粑那个味儿，有点那个面粉加那个酥油茶的味道。第一次吃糌粑，还是有点不习惯，但它那个回味很可以。嗯。哦，对，是我的。即将左转30国道。由于昨天住的地方没水没电，所以今天早饭在藏族这个藏餐馆解决了。一杯酥油茶，1碗牛肉面加甜茶。哇，他们这一套补糖补能量特别好。到萨嘎这一路上风景比较单一，所以视频就拍的少。今天一爬一开坡一骑一开始就是5000的海拔的爬坡，我操！等等，追不到了吧？骑我，老头儿骑不动了吧？到垭口，海拔现在5100，看这雪山。绝对是藏羚羊，藏野驴。你表演一下，来玩一下耙子，那是孙悟空呀！哎呀，可以呀，可以呀！
哦，这个是领带儿，哎呀，然后这个是啥？戴头上的。对，你戴上看看。哦，这不是小兔啊，这个应该叫。这个像猪八戒。不是猪八戒的。俺老猪来了，是不是？俺老猪，是的俺这还有一个狼给我。对对对，就是那样走。对对，就是这样。俺老猪，哎呀，对，